这边更有气，下面不行。或者是用野河翘出去，力量比那个雅致塔控里面呢大多了。从在这个附近掉的。这个勾的不适合那个，慢点。不急。就用拇指就控制了鞋底这边。这边有拍，我发现都在虚化。这还比干，这是翘嘴。这条2斤，这条1两斤。